我是杰西卡。我要教你们的那个就是登山的那个焚火台呀、小小的，差不多15公分吧，就是它这边都会有这个啊，凹槽，对不对？我们就这边有凹槽，哦，凹槽就这样，应该是要这样啦，凹槽，这个凹槽放上去，记得哦，这一面要朝那边，这样。这边有这个啊，这个有没有看到？这个就是我们要放这边的哦。这个东西呀，一定要朝里面。看你们方便怎么样组装啊？看你们方便怎么样组装哦。或者是要用粘的，还是干嘛？好，网子放上去了，然后就是这样组装。对啊，这个要慢慢的，这个第一代出来就是这样。第一代好了，我组装好了。来，我组装好了，杰西卡组装好了，有没有？它4个角就是这样子，这是用卡的。然后上面就可以放锅子，好，上面就可以放锅子。哦，我的手，好，就这样，轻便的啊，轻便的哦。它这边啊，这边有出口，就是让你放你的木材，很好用啊，真的很好用。我在想要怎么样把它固定起来，用粘的好像也不对，铁丝啦。要不要这个周围要不要用个铁丝固定？要不要用个铁丝固定啊？铁丝固定啊，还是说它这个可以这样折？不要乱折哈，不要乱折啊，不要乱折，这样子就好了。很小的烽火台，就是要这样子组装，然后4面都要自己组装啦。它这边有卡榫，4面都要自己组装，然后这个就放在里面。